你再绕一圈，我来记录一下，好来。好来。好，类似。它这个有过程。 啊，你讲完就是说脚要弄我低就对了。一开始哈，一开始你在起的时候哈，不要去做大动作，对啊，很轻的这样子摸一下，摸一下就是站起来哈。站起来2脚并。对啊。哦，刚开始的时候，身体的柔软度先练出来。认出来，对啊。这个还是我。你可以这样吗？啊，可以了。就。 柔软度弄出来再有。要把身体的柔软度标准动作先练好。对。料你在玩头做大动作。哦。还有你要先知啊哈。对。练这个柔软度是安怎？让你知道哈，人体工学。对。踩在什么位置是最轻松的，最省力。对。啊，然后要怎么样换脚是最方便。对。换脚跟踩在什么地方最省力哈？人体工学先练出来，然后。 再来就是身体要怎么摆放会最舒服啊，对。这个是第2步。然后这2个都全部练好以后，你就可以去冲速度。仪式啊，比如说你速度要变25，要变33。对。好，然后动作要做的跟那个图片上面一样。对。那个是在第3阶段。第3阶段。跟我们游泳一样。游泳第1个你要先学会浮。对。第2个你要学会先标准动作。对。第3个你要标准动作完了以后，你要踢水。 踢水在什么角度，速度会最快、最轻松。然后这个都学完了以后，你再玩到去变速度。哇，是不是？你人就是变速度，练体力，练你的意志力、毅力、耐力。啊，迄阵就已经较整个熟练了，对啊，这赶快，这个第1个就是先练标准动作。对。标准动作要每一个踢完要怎么样子讲，肌肉才会放松。对。然后练完了以后，啊，然后怎么换脚，这些动作都练得很熟悉了。对。第2个你就是练啊身体的柔软度，不要僵硬，什么起起姿势漂亮。对。姿势漂亮完了以后，第3个你就是开始练你的速度跟你的续航力。啊，对。你样子你在玩头练续航力嘛？哦，要驶50公里，要骑50公里，要骑100公里。拢有法的，对。了后你要速度要骑偌紧，这是第3阶段。哦，跟游泳是一模一样，游泳你先练漂浮嘛，练标准姿势啦，然后练人体工学的那个划水角度嘛，然后再来就是练那个速度，游泳速度跟游泳的耐力，你要游1000公尺、2000公尺就用耐力。原来是最后一个阶段啊，那我了解。我这台车是小型的。哦，是，这不错。